鼓励民众珍惜资源，这新竹市环保局用囡仔用品做主题，邀请爸爸妈妈把厝内面无直接用的囡仔用品摕出来免费分享给需要的人。现场也有这中国的家电免费修理，希望透过这个活动呢，加强民众对环保理念的认同甲支持。囡仔穿过衫，也有使用过七套物仔，这拢是民众甲厝内无个需要的物件，摕来免费甲大家分享，互大家斗阵珍惜地球资源，达到二手循环再利用。我们带了很多小朋友的衣服跟裤子，还有鞋子，会觉得对于家长还有一些不要用的，可以环保永续的一个活动，所以我们觉得还蛮有意义的。因为我们东西可能人家需要，然后我们可能也需要人家不需要的东西，然后就不需要再去浪费钱，然后再去买一些东西，然后就只有用一下下。长期推动二手分享的林大哥讲，当初会来参加，是因为搬厝的时阵，整理厝内才发现，原来厝内有这么多无用到的物件。透过免费分享，除了会当互资源搁再利用，搁当帮助其他需要的人。我搬过一次家之后，发现太多东西要处理了，而且这些东西都还是好的。结果我花了1万多块钱请一台车，把它当废弃物处理啊！可是你让一代的人延续下去2、3次，它就可以变成说重复的利用，它就是一个很好的循环。咱希望，一寡物件会当循环，卖互变成粪扫，因为伊变成粪扫呢，咱政府处理这粪扫，其实压力嘛是有迄个压力。啊，有些人他需要一些东西，那透过不用花钱，啊，直接分享的方式。除了有免费的分享活动以外，佮找来清华大学学生现场免费帮民众修理各种的家电用品。环保局指出，所来也有宠物用品分享市集，以及灶卡餐厅用品市集，现场全部拢免钱，鼓励民众做伙来实际参与环保的行动。记者杜君豪，新竹报道。